在悟空、墨子、慧眼和石见十号的科学卫星相继取得重大科学成果和社会影响后，7月4日，中国科学院在北京环柔科学城宣布战略性先导科技专项正式启动。专项2期瞄准宇宙和生命起源与演化、太阳系与人类的关系两大科学前沿。在时域天文学、太阳磁场与爆发的关系、太阳风磁层相互作用规律、引力波电磁对应体等方向开展卫星研制。此外，专项还部署了一批概念研究、预先研究、背景型号、科学卫星任务规划与数据分析等项目。在卫星工程中，爱因斯坦探针将在软 X 射线波段对宇宙天体开展高灵敏度实时动态巡天监测，有望在发现和探索宇宙中沉寂黑洞的要发探寻来自引力波源的 X 射线信号，发现宇宙中 X 射线聚变天体等方面取得科学突破。爱因斯坦探针先进天基太阳天文台 ASOS 是我国首颗空间太阳专用观测卫星，将揭示太阳磁场、太阳耀斑和日冕物质抛射一磁两暴的形成及相互关系。先进天基太阳天文台 ASOS 太阳风磁层相互作用全景成像卫星由中欧科学家联合提出和研制，对向阳测磁层顶及间距和地球极光进行全景成像，同时对地磁场和等离子体进行原位测量，提高人类对太阳活动与地球磁场变化相互关系的认知。太阳风磁层相互作用全景成像卫星引力波爆高能电磁对应体全天监测器是在引力波研究方向提出的基于新项目，卫星与地面引力波探测器联合观测，可更加全面地发现引力波伽马暴及新的辐射现象。引力波爆高能电磁对应体全天监测器、太阳风磁层相互作用全景成像卫星、引力波爆高能电磁对应体全天监测器、超长波天文观测阵列、系外宜居行星探测、小天体探测及采样返回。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news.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